今天的天气真好。是的，不冷不热，很舒服。希望周末天气也会这么好。天气预报说，周末要变天了。是吗？要下雨吗？是的，要下雨，还会刮风。真讨厌，下雨没关系，但是我不喜欢刮风。我既不喜欢刮风，也不喜欢下雨，只喜欢晴天。那你喜欢下雪吗？喜欢，只要不是下得太大。一年四季，我只喜欢春天和秋天。你呢？我也喜欢春天和秋天，但是夏天和冬天也很美。是的，你还记得去年冬天吗？记得，去年冬天，这里下了一场大雪，希望今年不要再下那么大的雪。下不下大雪，我们可管不了。那倒是。谢谢观看，下次见。